貓和老鼠做朋友。從前有一只大肥貓，懶得要命，它最討厭幹活了。它每天都在抱怨：哎呀，做飯怎麼這麼麻煩呀？吃飯也很麻煩，洗碗就更麻煩了。哎呀，要是有人幫我幹活就好了。這天，大肥貓上街溜達去了。他看見了一只拿着零錢罐的老鼠。大肥貓打起了壞主意。這只老鼠又瘦又小，看上去傻乎乎的，不如我騙走它的錢，再讓它給我幹活。就這麼辦。大肥貓團成了一個貓咪球，咕嚕咕嚕滾到了牆角，哭了起來。哎呀，我好難過呀，好難過。老鼠聽見哭聲，走了過來。你怎麼了？怎麼哭得這麼傷心呢？大肥貓一把鼻涕一把淚地說：你是老鼠，我不是在做夢吧？我最大的夢想就是和一只老鼠成為朋友，但是没有一只老鼠願意和我做朋友。老鼠安慰着大肥猫：別哭了，別哭了，我和你做朋友吧。大肥貓止住了哭聲。真的嗎？老鼠重重地點了點頭。大肥貓高興地跳了起來，它假裝關心老鼠：老鼠啊，老鼠，既然我們是朋友了，我可不忍心讓你住在又黑又小的老鼠洞裡，不如你搬到我家來住吧，我家又大又暖和。老鼠有點激動。那真是太好了，你真是一只好心的大肥貓。就這樣，老鼠就住到了大肥貓的家裡。這天，大肥貓睡了個懶覺，它醒來的時候已經是中午了。它對老鼠說：老鼠啊，老鼠，你知道嗎？朋友之間是要相互幫助的。我給你提供了房間，你也要幫我做點事情。不如你就幫我做飯洗碗吧。老鼠想了想，覺得大肥貓說得對，就答應了。從此以後，老鼠每天都要幫大肥貓做飯洗碗，而大肥貓只會懶洋洋地看電視睡大覺。就這樣，秋天到了，冰箱裡的東西都快要吃光了。大肥猫想起了老鼠的零錢罐。天氣這麼冷，東西也快吃光了，不如我把老鼠的零錢罐騙來，買點東西來吃。就這麼辦。大肥貓皺着眉頭對老鼠說：老鼠啊，老鼠，冬天馬上就要來了，不如我拿出一點錢，你也拿出一點錢，我們一起買點吃的東西存起來吧。這樣冬天的時候我們就不會挨餓了。老鼠拿出了自己的存錢罐，看了看空空的冰箱，又看了看楚楚可憐的大肥猫，心裡想着：我存了好久才存了這麼多錢，我實在捨不得拿出來呀。但是不拿出來的話，我和大肥貓冬天就要挨餓了。不行，怎麼能讓朋友挨餓呢？老鼠下定了決心，把存錢罐遞給了大肥猫。大肥貓，這是我辛辛苦苦存下來的錢，因為我們是好朋友，所以我才把錢拿出來的，你可要……大肥貓一把搶過了存錢罐。哎呀，我知道了，我拿着錢去買東西就好了，你呢，就乖乖待在家裡吧。我真怕你一出門就會被可怕的老鼠夾子給夾住。大肥貓去商店買回了一大罐香噴噴的奶油，它大搖大擺地回到了家裡。老鼠聞到了奶油的香味，口水都要流下來了。
哇，好香啊！我好想嘗一嘗。大肥猫心裡想，嘗？怎麼可能讓你嘗？這是我的奶油，只能我一個人吃。我要想個辦法。大肥猫拍了拍老鼠的肩膀。老鼠啊老鼠，奶油可是我們過冬用的，現在可不能吃。这罐奶油這麼香，放在家裡可能會被人偷走的。不如我把奶油藏在教堂的桌子下面，教堂裡的東西可沒人敢偷，你覺得呢？老鼠連連點頭，他覺得大肥貓說的對極了。大肥貓跑到了教堂，把奶油藏在了桌子下面。可是1天之後，大肥猫就想吃奶油了。我好想吃奶油啊，一定特別香特別甜。但是我可不想和老鼠分享奶油，我要想個辦法，一個人出門去偷偷吃奶油。大肥貓的眼睛滴溜滴溜轉了起來，他撒了個謊，騙老鼠說：老鼠啊老鼠，我想跟你說點事兒。我的表姐剛剛生了一個小寶寶，請我去給小寶寶起名字呢。今天我要出門一趟，你一個人在家看家，好嗎？哦，好的好的，儘管去吧。這一切當然都不是真的。大肥貓沒有什麼表姐，也沒有小寶寶出生，他直接去了教堂，找出了奶油罐，舔啊舔啊，把奶油吃了一大半。啊，好吃好吃，真好吃。大肥貓摸着自己的肚子，在河邊散步，走累了就躺下來曬曬太陽。每當想起那罐奶油，它就情不自禁地舔舔自己的嘴巴。一直到天黑，大肥貓才回到家裡。老鼠迎了上來：大肥猫，大肥貓，你終於回來了！這一天你一定過得超級開心吧？那當然。大肥貓一回家就倒在了床上。那你給小寶寶取了什麼名字啊？就叫吃了一半。什麼？吃了一半？這個名字好奇怪呀！哎呀，我們家裡人的名字都是這樣，沒什麼奇怪的。說完，大肥貓倒頭就睡着了。1周之後，大肥貓又想吃奶油了。他騙老鼠說：老鼠啊老鼠，這次我又要出門一趟了。我的表哥也生了一個小寶寶，請我去給小寶寶起名字呢，要拜託你一個人看家了。大肥貓溜進了教堂，一口氣把奶油舔了個精光。只有把東西吃得乾乾淨淨才放心。他自言自語地說，他吃得飽飽的，直到天黑了才挺着圓圓的肚子回家。老鼠看見他回來了，立刻上前問他表哥的小寶寶叫什麼名字。大肥貓懶洋洋地說，小寶寶的名字叫舔個精光。舔個精光？這個名字太奇怪了，我從來沒有在書上見過。舔個精光，這是什麼意思呢？他搖搖頭，蜷縮起身子，躺到床上睡覺去了。從此，大肥貓再也沒有去給小寶寶起名字了。冬天到了，冰箱裡的東西都吃光了。老鼠想起了之前買的一罐奶油，就說：走吧，大肥貓，我們去把藏在教堂的那罐奶油給拿回來吃吧。他們一起去了教堂。可是到了教堂之後，老鼠看到奶油的罐子還在那裡，但是裡面一滴奶油都沒有了。老鼠急得都快哭了。完蛋了，大肥猫，我們的奶油被人偷吃了，這可怎麼辦呀？大肥貓裝作生氣的樣子。可惡，要是被我知道是誰吃了我們的奶油，我要給他好看。哼！住在教堂屋頂上的一只老鷹看見了，對大肥貓說：大肥猫，你又來教堂幹嘛？又來偷吃奶油了嗎？
第一次來把奶油吃了一半，第二次来把奶油舔個精光，這次你来吃什麼？吃蠟燭油嗎？聽到這話，老鼠的嘴裡念叨着：吃了一半，舔個精光。天哪，你這只可惡的大肥猫，你騙我當你的好朋友，讓我给你幹活，還騙走了我的存錢罐。你還撒謊去給小寶寶取名字，到教堂把奶油全都吃光了，先是吃了一半，然後點個精光。大肥猫的奸計被老鼠識破了，他气急敗壞地說：你給我閉嘴！你要是再啰嗦，我连你也吃了。老鼠氣得蹦來蹦去。可惡的大肥貓，可惡！可憐的老鼠話還沒說完，大肥貓就撲到了它的身上。就在大肥貓準備一口吞掉老鼠的時候，老鷹飛了下來，一把抓住了大肥猫，把它帶到了空中。你这只貪婪的大肥貓，用有意欺騙了老鼠，現在竟然還想吃掉它，實在是太可惡了。老鷹飛呀飛呀，把大肥貓扔到了沙漠裡。大肥貓再也沒辦法回來了。